Hello，各位朋友们，大家好，我是飞哥。今天呢，给大家带来这款JavaSoft Video Editor。这是一款简单实用的一个视频编辑软件。软件功能强大，具有这个视频裁剪、添加水印、添加字幕、视频合并、视频配乐等多种功能于一体的这款软件。它甚至可以零质量损失的去处理视频，应用时尚的这种视频效果和滤镜，还可以添加音乐、标题等等。无论你是使用数码相机啊、智能手机啊，还是专用这个摄像机，它都可以制作出令你满意的这个视频。好，下面呢，带领大家看一下这款软件的这个启动界面。我这里呢可以看一下，这是它官网的这个首先我们可以在这里切换成不同的这种语言，因为我们是中国大陆的人民在使用，如果是台湾的可以直接选择繁体中文，这个就不用给大家过多的介绍了。想要软件的朋友们呢，大家可以去关注这个最后这个本节视频的结尾的这个二维码的，去关注这个微信公众号，去后台回复就可以了。好，下面呢给大家先展示第一个功能，我们逐个的去介绍它这个功能的用途。第一个呢就是视频的一个裁剪。好，我们先打开我们的裁剪，然后呢，在这里，有一个软件的一个入门教程，单击添加文件，加载视频，在裁剪界面调整裁剪的区域。第三，如果需要，你还可以同时进行裁剪、旋转、添加字幕等等。好，我们一个一个来，因为这个呢是，要这个我们需要对这块视频吧，我选一个可以裁剪的，我们直接拖进来。拖进来之后呢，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视频。我们对它裁剪呢，就在我们这个虚线的这个位置呢，对它进行一个拖拉、拖拽。看我们，例如要裁剪成差不多一个抖音的一个竖版的一个尺寸的一个视频呢，我们就对它进行这样的一个裁剪。裁剪完之后呢，我们可以只保留人物的部分，只要这个人儿。我们可以看一下，好，我们只要这个人的话呢，然后我们就在这里就裁剪完成了。然后它的尺寸呢，现在是64尺，因为裁剪之后它的尺寸肯定是会变的。现在就是这么一个原始的尺寸是这样的，然后裁剪完之后是这样的。然后我们这个颜色就无所谓了，就是它这样一个显示的一个颜色，我们可以蓝色，对吧？我们可以找一个醒目点的黄色，都是可以的。另外呢，这里呢就是，启用硬件加速，保持原有格式。它如果是保持原有格式的话呢，输出还是非常快的。我们这里可以进行一个输出的一个设置，输出的格式呢，我们可以在这里进行自由的一个更改。这里有很多很多种的格式，视频的包括它的质量呢，也可以进行给它。如果保持高的话呢，它的这个体积就越大，然后呢，它就相对来说就越清晰，保留的数据又越多。然后呢，我们不做更改的话呢，也是可以的。第二个呢，就是输出的目录，我们可以在这儿选择我们所输出的这个目录。我们例如在桌面上新建一个文件夹，然后我们开始，然后选择这个文件夹之后，我们输出的文件就在这个文件夹里。我们点击开始，然后就输出完成了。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一来就是一个竖版的这么一个视频，对吧？我就裁切完成了。
好，这个呢是它的裁切功能。然后我们再看第二个功能是视频合并功能。视频合并功能是什么呢？可以就是将两段视频进行一个合并。例如，我将第一段视频和第二段视频呢进行一个合并，然后呢，在第三段视频进行一个合并。然后呢，我们可以在这里呢可以看一下，这里有3段视频。如果我们添加的顺序呢，我们想将这个人物跑到第一个上面怎么办呢？我们可以在这里可以向上移动，或者是向下移动，来调整我们这个合并的先后顺序。然后呢，我们可以说对这个不需要的这个镜头呢，我们也可以选择删除。清除的话呢，就是说全部清除，就是我们所有的这个视频都会被清除。好，这里呢最少要保留2条视频才可以对它进行合并。好，我这里用3段给大家做演示。然后呢，给刚才那个设置是一样的，在这里可以更改我们的这个输出的这种格式，包括它的这种视频的质量和视频的尺寸，都是可以自定义更改的。更改完之后呢，我们也是一样的，可以选择一个保存的路径，就是我们转换完成之后的成品输出的一个文件夹。好，我们点击开始。对了，它就对我们的视频进行合并了。为什么没有合并呢？是因为它这个编码是不一样的。我们再来重新选择一个，然后我们选择一个video， 我们选择一个 MP4 的格式。然后呢，这个尺寸呢，我们可以更改到让它这个尺寸呢就保存这个吧。然后我们开始。好，这来我们这个视频，大家可以看到，在桌面上就已经出现了，然后是2段视频合在一起的这样一个视频，就相当于对视频进行了一个合并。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结束之后，它就会播放第2段视频。好，这个就是关于2段视频之间的一个合并。然后呢，还有一个就是视频的旋转功能。视频的旋转功能是什么呢？就是例如这段视频，我们可以对它进行一个旋转，我们可以在这里旋转它的角度，看，我们可以变成一个竖版的、横着的，然后可以再旋转，它就是一个倒着的视频，就是相当于45、90度这么一个旋转。然后呢，这还有一个水平镜像，镜像的话就是它左右位置的一个互换。然后呢，这个上下镜像呢，就是上下的一个互换。好，然后呢，这是裁剪区域，我们可以对它1920保持宽高比的话呢，打上对勾，它就保持16:9的这么一个比例不会变。这个就是刚才的那个裁切功能了，这里已经讲过了，就不给大家说了。然后这里也是一样的，就不给大家说了，我们直接点击开始就可以了。开始之后呢，然后它就会这样给我们旋转。旋转之后呢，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输出的这个视频。好，旋转的视频呢，你看我们播放视频的时候，它是倒着的，就对它进行了一个视频的一个反转。好，刚才将这个文件夹挪到这儿来了。好，我们再看第3个功能，添加或移除音频。我们导入这个视频，然后呢，接下来我们添加一个音频。音频的话呢，就是相当于给它添加一个背景音乐。
这里随便给大家添加一首，然后我们听一下。添加音乐，这个是设置音乐的播放位置，然后是0秒开始，然后截取音乐。视频的原声是没有的，截取视频。然后我们看一下啊，已经添加了音乐，我们可以换一首音乐。这个音乐怎么没有声音？我们试一下，输出来之后我们听一下看看。这个输出完之后的这个音。好，这个就有声音了，然后我们可以对它这儿进行一个拍照。好，这个就是添加这个背景音乐的这么一个功能。这个视频分割呢和这个视频合并差不多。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刚才这个合并在一起的这个视频呢，我们可以找一个新的视频，把这个视频呢进行添加。我们可以把它分成几段，然后把这些先删掉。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可以按照这个限制每段每2秒切一个镜头，或者是每几秒、每5秒切一个镜头，或者每几秒切这么一个镜头。这里可以看一下啊，如果按照这种每5秒的话呢，可以看一下，它只能分成2段。就按刚才这个吧，把这找一个视频长一点的。这个视频，视频是总时长太短了，我们还是选择这一段视频。我们重新选这个时间稍微还长一点，这个总时长是9秒，我按照这个2秒钟来一个，大概是这样的。我们开始。看，如果按照这种分割的话呢，它将这一个视频分成了2秒一个，2秒一个，然后分成了这几段。我们可以看一下，然后这是下一段视频，将我们的视频进行了分割。然后呢，这个底下呢是限制每段是，这个是按时间长度的，这个是按照这个体积来说的，就是我们时间体积。比如说每5兆来一个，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就是说按照我们输出的这个每一个视频的它这个体积呢就是5兆。它按照我们这个体积的大小来说的。如果我们一个影片比较长的话呢，按照这样去分的话呢，可以分出无数个细小的章节来。好，例如，你看，例如这里啊，我给大家找一个电影。因为微信上传的它这个是要求我们的这个，我找一个模板。A 模板库，找这么一个素材，然后呢，可以看到它这是40多，我们限制这个24兆、25兆的话呢，我们可以在这手动的输入，比如说改成25兆，或者是它这里24兆就24兆吧。然后这个底下有自定义大小，可以输入25兆，这样一来就可以对我们这个，因为我们微信的话呢，大概就是输出的话就是限制25兆，我们这样对
对它进行分割之后，就可以在我们的朋友圈或者我们微信里边进行这个发送我们这个视频了。我们可以看到24张，对吧？23张24，就是将这个视频分成每一段都要符合这个大小的体积。平均分割呢，就是可以按照平均分几份儿。你比如平均分5份，那就是咔咔咔咔分成5份。那手动分割呢，就是我们可以手动的去添加一个分割点。好，我们手动的分割，你看将它分割成这个3段是吧？甚至或者4段都是可以的。然后开始转换，它这一段时间是一段，这是一段，这是一段，这是一段，就按照这个时间长度进行分割了。然后就把它分成这几份了。好，这个呢就是它分割的一个功能。另外再看一个这个画中画的功能。画中画，我们导入第一段视频，然后呢添加这个水印。水印呢，我们可以在这里输入水印的名字。看，我们可以更改水印 QQ。好，这是这个水印。然后呢，我们还可以添加图片的水印。图片的水印，例如这个是截图水印。你看，这个图片水印一定要是这个，一定要是这种就是 PNG 的带通道的这种素材的。然后我们可以对这个视频进行一个加水印的一个处理。我们可以设置一下不透明度，然后让它更融合于我们这个视频，然后点击开始。这一来，这个视频就对它进行添加一个水印，保护我们的这个视频的一个版权。你看，这一来就看这个加了一个视频加了一个水印。好，关于水印的功能呢，就给大家讲这么多，也不是特别的难。另外一个呢，就是视频分割。我们先添加一段视频来看一下，添加这个，然后呢，我们可以看一下，对它进行旋转也好，这个是旋转工具，然后这个是垂直镜像、竖直镜像、左右镜像，这个也都是可以的。然后呢，这个是截取画面，我们截取画面刚才已经讲过了，我们截取的这个时间长度，我们可以让它保留那一部分。然后呢，好，这个拖动这个是截取开始的，从这一点开始。这个呢是我们的结束标记点，就是我们到这一帧为止，到这个帧就结束，然后确定一下，然后它只保留了截取了就。然后这个音量呢，就是我们这个视频因为没有声音呢，就听不到。然后这底下来的这个是这个滤镜，我们相当于对我们这个视频进行一个调色，加上之后这个颜色就变了。我们等一下，因为电脑上还没有下载这个滤镜，它需要联网把这个滤镜这个预设效果给下载下来。有一点卡住了。好，例如我添加这个效果之后呢，你看它这个颜色无滤镜是这个，有滤镜是这种颜色。就是我们这里还可以调其他的这种颜色，比如这种比较夸张一点的颜色，对吧？看，它就变成这种红色的了。滤镜就相当于添加一个这种预设效果。哎，你看，我们还可以对的这个类型，我们可以对它添加分屏。
分屏的话呢，就相当于制作我们这种分屏的这种视频，我们可以多个画面让在视频中显示。例如这个，我们可以添加另外2个视频，一个是鸽子等，一个是飞机等。这个呢，我们也对它进行替换。替换呢，我们可以替换成这个人。我们可以把这个效果给它关掉，这样一来，我们可以看一下，这是一个3分屏的这么一个效果，画面比例呢是16:9，我们也可以改成9:16，这样就是一个手机的一个尺寸。然后这个边框，我们就是这个外边这个边框，我们可以更改它的颜色，比如黄色，更醒目一点，还可以更改它的这个边框的大小，我们可以让它大一点。好，还有这个顺序，同时播放，按顺序播放。同时播放呢，就是3个画面一起播放；按顺序播放呢，就是1、2、3，播放完一个，播放另一个。我们可以看一下，按这顺序播放。配乐呢，就是我们可以选择一个配乐，在这里给大家选一首震撼的音乐吧，我这是随便选吧，我们可以听一下。好，我们这个弄完之后，我们先看一下，我们就可以到最后一步了。然后最后一步呢，我们是在这里选择它这个分辨率，然后我们导出吧，导出到这个桌面，这个是3分屏。我们来导出看一下它这个3分屏的一个效果。好，这样一来，我们这个就导出成功了。我们去桌面上浏览一下。你看，这个播放完了，播放这个。是不是？它按照着这个1、2、3的这种顺序去播放的，我们这个视频是非常强大的。我们稍等一下，稍微休息一会儿。好，接下来再给大家看这个视频增强功能。视频增强功能呢，我们可以选择一个视频，选择这个视频吧。我们很显然看到这个视频的这个画面的这个亮度，很显然一看就是亮度不够。我们可以对这个视频的添加一个亮度，我们对它亮度进行一个调整。但是调整亮度，我们会看到它这个鸽子和这个亮的部分也变亮了。我们调暗的话呢，我们暗部也变暗了。那怎么办呢？我们可以提高我们的这个对比度，让暗的更暗，让亮的更亮。这样一来，就突出这个鸽子了。而且这个饱和度我们可以给它一下，让画面的这种色彩信息更多一点，或者是一键增强。我们可以一键增强的话呢，它就是自动帮我们去调整这个画面。然后这个是我们的这个速度，是控制着我们这个视频的播放的这个速度。我们可以让画面变得很慢，也可以变得很快。然后呢，这有滤镜，给刚才已经讲过了。然后这是特效呢，我们可以把这个视频呢变成黑白的，看对吧？老照片、浮雕，这个就变成艺术的一种效果了。木刻，铅笔画、海报、马赛克、复光，
动态模糊。好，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雕刻，对吧？老照片，例如把它变成一个老照片这种形式，然后添加一个就是调色，这个功能主要是对我们的画面的亮度和对比度进行一个调节。可以的话呢，大家也可以对它的这种风格和滤镜和这个特效进行一个调整，然后调整完我们就可以输出了。好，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视频。好，这个就是滤镜，亮度调节，视频增强就是亮度调节。这个是视频压缩功能。视频压缩功能是干什么的呢？就是例如我这个登上我的微信，我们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视频我们看一下啊，它这个视频，例如这个视频是53兆。如果我们在群里边呢进行一个发送的话呢，你看微信它是限制我们大小是25兆的，然后我们怎么办呢？发不了就需要对视频进行压缩。压缩的话呢，这款软件就可以做到了，它是有用的。然后呢，我们选择这个课程，然后输出大小这里我们可以自由的去调节。这个就是往右是变大，往左呢是减少这个视频的体积。例如我让它压到23兆、24兆左右吧，看这就符合小于25兆的这么一个要求。然后呢，输出格式我们可以选择这个 MP4 啊什么格式。这个分辨率就保持原样就行。然后视频质量、高质量、码率，这个预览，我们可以预览一下，看一下它这个质量怎么样。我们也可以直接输出，也都是可以的。我们就直接输出吧，输出到哪呢？输出到一个桌面上，然后新建个文件夹2里边嘛，进行压缩。然后呢，它就会对这个视频进行压缩和重新的编码。编码之后，我们的这个体积就会减少到25兆以内，然后就可以在微信里边进行一个发送了。我们看一下，现在是25.3兆，很显然没有压缩到这个，我们可以再小一点。它这个不能说我25兆它就压到25兆了，没有任何一个软件可以做到，它只是一个大概的一个范围。我们如果压不到的话呢，我们可以再往右走一走，看现在的话就可以了。然后我们将这段视频发到这个群里，然后我们的这个群就可以看了，而且我们的微信就可以发送了。好，这个是关于视频压缩的这么一个功能。然后呢是 GIF 图像的一个制作功能。很多时候呢，我们在群里或者是 QQ 上会见到很多一些动图。这些动图呢是怎么制作的呢？你看，例如这段视频吧，然后添加，我们添加完之后，我们可以看一下，然后把它转化成一张 GIF。GIF 呢是动态的图片的意思，就是说它既是视频又是图片，就是这么一个概念。说它是视频吧，但是它是属于图片格式；说它是图片吧，但是它是动态的，它又属于视频，所以它是介于这两者之间的这么一个关系。然后呢，我们可以看一下。图片转 GIF， 视频转 GIF。这个呢，先给大家看的就是视频转 GIF。我们直接点击生成。好，接下来呢，你看，我输出到哪儿了呢？输出到这个路径了。然后，哎呀，我刚才输出到这儿，还输出到桌面吧？输出到桌面好找。
这个图片 GIF 就是把几张图合成动的，然后就是这样的。然后现在是视频，视频的话呢，你看，这样一来就是一个11兆的。我们也可以用浏览器进行打开，我们可以看一下，它是一张GIF 的一张动态的图片。我们发给我们的朋友呢，我们的朋友也可以在 QQ 里看着，它是一张动态的图片。然后呢，这里有一个这个图片转 GIF 添加，我们添加几张图片才可以。然后我们找到几张图片去看一下图片，例如我这里有几张，找几张风景的图片吧。好，就找4张吧。然后生成 GIF， 这来我们可以看一下，用浏览器打开，它就是不停切换的这么一个图片格式。好，这个就是动图，用于这个网络媒体的交流的发送。好，我们得看一下这个字幕。字幕呢，就是刚才所说的这个水印。你看，刚才就是已经讲过了，主要是它这个水印的一个工具，讲过了就不给大家讲了。没有看到的，大家可以看一下刚才那个讲过的这个课程，可以放置它这个大小。我们添加水印，这个给画中画这个效果是一样的，就是对视频进行添加水印，保护版权。好，这个没什么讲的了。然后这个滤镜这也都讲过了，跟刚才那个是一样的，这个就不给大家讲了。然后裁剪，看一下我们这个裁剪吧。裁剪的话呢，我们可以找到这种裁剪呢，就是相当于就是我们的那个视频分割，然后但是它这个更精确一点。你看，我们可以蓝色的部分是保留的部分，而这个前面的这个剪刀手呢是开始的位置，而我们后边这个剪刀手呢是我们结束的位置。然后就是我们所选择这一段呢，就是我们所选择的区域。然后你可以看到，这里呢可以选择无需重新编码，然后呢打开输出。选择一个路径，然后开始转换就可以截取然后可以再选取一个镜头截取，这样可以同时去选多个镜头，而刚才那个不可以。这个你看，它可以就是对一段素材进行多段的一个这个裁剪。然后呢，这样一看，我们输出之后，它有3段镜头就会出来了。你看，这样很快速的就选取了3个镜头就出来了。好，这个跟我们分割这块还是有一定的区别的。它这里有简易截取和这个批量截取。我看一下这个批量截取。就是我们可以对这素材里边进行再一次筛选。好，这个就是批量截取。看，我们批量截取应用全部上，我们都是保留这一段素材，然后输出就可以了。然后简易剪取，我们可以看一下，就是我们第一次这种简易的。
然后高级点取，我们看一下高级点取。高级点取就是保留选区域，删除选择区域，跟刚才那个是一样的，就不给大家讲了。然后底下的这几个功能呢，就是不是特别的常用，常用的就是这个和这个。这个呢就是 Video， 这就是一个格式转换软件，它可以将我们的视频转换成 DVD 刻成光盘的这么一个文件，进行 DVD 的光驱的刻录。然后呢，它是这个需要下载它相应的这个组件。然后呢，你看这是他们家的其他的软件，包括这个是录屏的功能，但是我们这个下载下来也是需要购买的。所以呢，这几个功能呢，就是它做其他产品的一个推广。好，主要就是这几个功能。好，给大家讲解了将近40分钟的一个课程。也希望大家呢，能关注我们的这个探索软件的这么一个微信公众平台，实属不易，不收取大家任何一分钱。然后呢，纯属于给大家讲解、讨论软件方面的兴趣。好，谢谢大家的观看，一定要关注片尾的二维码，拿出自己的手机，准备扫一扫吧。